雨下了好几天，快忘记了时间，歌在电波里不停播放着，伤口被感染了就更难愈合，就让这场大雨继续的下，带走回不去的年华，模糊那个他，混合更多眼泪一起蒸发，就让大雨继续的下，淹没回忆里的牵挂，我不再挣扎，如果天晴之后我就该放下。好好听啊，爱你。对不起，这个歌刚学的歌词不是很熟。绝了，好听，太棒了，谢谢。行走的 CD 机，它有一种让我安静下来的魔力。今天呢，因为是我们是回归初心的舞台，你在这样的舞台表演放松吗？挺紧张的。这样的舞台还紧张？啊，没有准备太好就挺紧张。我觉得你已经准备得很好了。没有。我听到了你的真心，品出了你的真情。好官方啊。他今天话也变多了，说了这么多话。你设想一下，这是最后一次，你有什么想跟大家说的？无言以对哈，难忘，难忘，谢谢你啊。